你有病啊！你还指着我干嘛？我就在那打架。我给你脸上是不是？你有本事是吧？你知道，我买个单了，不能吃嘛。等会再收拾你。那我还能吃点？哎呦我的妈！你两个至于吗？又不是多少钱，是不是？哎，买酒啊！我就拿两瓶酒来，你俩慢慢吃。老板，帮我拿两瓶酒。好的。等一下，他俩买单。嗯。哼，还想跑？你们跑了我怎么办？来吧。你好，请问你们俩谁买一下单，总共消费1500？你这是恐龙了吧？朋友不是去买单了吗？啊，你说的那个胖子啊，他早就走了，走的时候还带了2瓶酒。看吧，就是你爱贪小便宜，这就好了吧？自己买单。我的链子就是全都掉了。